大家好，我是水蜜桃班的高梦辰，我今天要讲的故事是猪害我打喷嚏。大吉，你今天要干什么呢？我要哈啊哈。什么啊？哈哈哈哈。哈什么啊？哈哈哈哈哈。哈欠，哈密瓜，哈利路亚，哈啾。我哈哈哈啾，我一直打哈哈哈啾，打喷嚏。哦，天哪，不会吧？如果这么说的话，不应该是猪害我打喷嚏吧？哈哈哈啾，你打喷嚏可以小力一点吗？对不起，如果万一真的是猪害我打喷嚏的话，我们就再也不能说话，也不能一起玩耍，我们永远不能见面了啦。